我们构图中有这个分为几种，有这个直线构图、斜线构图、弧线构图，还有 S 线构图，还有这个水平线构图。首先我们来讲一下这个直线构图。直线构图，我们先把这个中线位置找出来。中线位置找出来，我们在构图的时候，我们画这个作品的时候要避开这个中线。不管我们落笔还是封笔，都要避开这个中线。这里留一个空白，那这边我们也留一个空白。那两个空白我们要有分大小。这个中间这里是这个我们的画面，中间阴影的部分是我们的画面。我们注意留这两边的这个空，这个是一个直线构图哈，直线构图就是这样子的。然后我们要注意这个空，这边大，这边就要小，要有区别，大小的这个对比的区别。然后我们第二种形式，主例说明第二个形式，我们还是一样的，把这个中线找出来。然后我们可以我们可以这个留白更大一些，一定要避开这个中线啊，这个中线在这里，我们要避开这个中线。然后这个角，这边我们可以不用全部留出来，我们可以封一个角，这边可以封一个角，然后这里留一个角，这样子。这种空白留的很多也是很有意境的，在我们作画中就很多这样子的构图，特别是你们去看一些以前的名家，他们的构图留白非常多，非常有这个想象的空间。就像齐白石画一个虾，不画水，但是你会感觉你能想象出这里是有水的。这个就是留白的这种艺术。好，第三个形式的这个直线构图，那第三个形式我们可以把上面留一点，还是一样的，我们先找出这个中线的位置啊，然后我们可以上面留一些白，留一个 L 型的白，然后这边留一个角。然后这边留一个角，这个是第三个例子啊，这样子，这个直线构图的第三个例子，我们留这个空的时候，一定都要讲这个大小，这边大，这边小，那这边大，这边小，然后一定要避开，我们不管起笔还是落笔，都要避开这个中线的位置。然后第四个例子。首先我们还是找到这个中线的位置，然后我们可以下面留白，上面到顶，下面留白，然后我们这个本身我们可以像这样子的，这里留一个角，那么这边我们可以把这个角不留，我们可以在中间留一点缝，在中间留一点空间。这些留的时候我们都要注意，不要在这个画面的让它正中间，一定要避开中线和这个角。好，这个是阴影部分，是我们作画的地方。这个是直线构图，其实直线构图我们在画这个写意的时候是很少用的。大小，这个留白的大小，大的小的。其实这个构图我们在画这个写意画的时候，其实用的比较少。斜线构图，我们再来看一下斜线构图。斜线构图，我们还是有用。好，斜线构图，那我们就是斜着来的。这个是直线构图，它要么是直的，
这些都是垂直的，基本上是垂直的。当然不是说一定是45度角、90度角不是90度角垂直，但是它基本上我们的肉眼看去它是垂直的。那我们现在这个是斜线构图，我们还是找到这个中心的位置。首先我们还是找到这个中线，那我们斜过来，我们可以从这里下，避开这个中线，把这下面留一个角。那这边我们可以也留一个小角。你看这里，因为这个角把它封了，我们这些角可以把它留出来。好，这个是一个斜线构图。你看，我们留白也要分一样的，要分这个大小、大、中、小啊。这个有个留了3个白，大、中、小的留白。然后我们再看，能看到是吧？好，我们再看第2款的第2个例子的这个斜线构图。那我们往这边斜，还是一样的，我们先把这个中线的地方找到，我们不管是落笔还是起笔，都要避开这个中线的位置。我们可以从这里斜，也可以弯一点点到这里来，从这边可以从这里来，然后到这里来，这样子一个斜线构图。斜线构图其实我们画的时候，我们在画牡丹的时候也画过，我们可以在这里留一个白。让这个留白也要分这个大小、大、中、小。好，这个虚线的这个阴影的部分就是我们的作画面。好，这个留白一样的有这个大、中、小、大、中、小的留白。这个是我们的斜线构图的第2种例子。然后我们斜线构图的第3种例子，你们画的时候，你们可以按照这种构图的这种形式去套。好，还是一样，我们第3个这个斜线构图的例子，还是一样找出这个中线的位置，然后我们从这边斜过来。好，第3种这个斜线的构图，我们可以把画面画到这边来，然后从这里来，好，到这里来。在这里留一个角，在这里留一个角。我们在这里还可以，在这里一样的再留一个小的，也留一个大、中、小的一个空白。好，这个留白一样的是大、中、小。好，这个是第3个斜线构图的例子。然后我们再下一个第4个中线位置，我们还是一样的，先把这个中线位置找出来。我们这个可以不上顶，直接在下面，从这里来。这个角可以留住，这边这个角也可以留出来，不封角，前部不封角也可以。其实也不一定说按照这个方法一定要留一个角啊，一定要封一个边啊什么的。有一些四个角都不封都可以，也可以的。大、中，这个是小，这一样的留这个空白，有大、中、小的这个区别。好，我们第3个讲这个弧线构图 ，C 弧线构图也就是 C 型构图啊 ，C 型构图和弧线构图就是一个意思。这个构图我们就比较常用，我们在画这个写意画的时候就非常常用。还是一样，我们要找到中线，要避开这个中线。我们可以从这里下笔。
这样子把这个角留出来，这边这个角也留出来，留一个小的角。哎，这个就是 C 型。C 型构图，我们画这个写意的牡丹小品经常会用到。最常用的，因为它这个是一个普通型的构图，这个留白一样的要有这个大、中、小，这个是比较普通型的构图，常规型的，应该说是常规型的构图。然后我们第二个例子，一定还是一样的，把这个中线找出来。好，我们可以从这里起笔。到这里来，好，这样子跟这边反过来。好，我们这个角把它封了，不要，我们就留两个空白，留两个空白，大中小，大中大小，有大小的这个留白。好，这个是一个，这个也是一个弧线构图的第二个例子。我们再看这个弧线构图的第三种例子。好，我们还是找到这个，先找到这个中线的位置。你看，我们留很大一个白。哎，我们可以把这个角留一个小角出来。这种构图我们好像也画过，记得吗？这个 C 型构图我们画过，记得吧？这个你看留这个白留的这么空，我们就可以留的这么空，就把这个空留的这么大，它会更加有这个想象力，会更加空灵，很雅。这个一样的留白，大小大小，这个也是一个弧线构图。第四个弧形的构图例子，好，我们还是把这个中线找出来，还是一样的，避开这些中线。我们这一个也是一样，可以留很大的一个空白，留很大的一个白。避开这个中线，这里留一个小角吧。好，我们这个留白还是一样，你看到没有？我们这样一留就留出这种大、中、小的这种留白，大、中、小，这里小小的啊，这里有一个小角，留了一个小角。注意我们的留白。当然，我们并不是说我们这样子画，我们一定要在这个框里面，我们哪里伸出来一点也是没关系的。可以的，允许跳出来一些东西，有可能跳出来的东西就是咱们更加要表现的，它会跳出来会更加好看，也不一定。还有一个 S 型构图 ，S 型的构图啊，S 型构图它要么就是从左边 S， 从右边 S， 就这两种形式，我们就举两个形式就可以了。S 它要么从左边 S， 要么从右边 S， 是吧？还能从哪里 S？ 我们还是一样的，画出这个中线，标出这个中线位置。S 型其实跟这个 C 型有一点点像啊，有一点点像。好，我们这里留一个角，这是不是一个 S？
是不是一个 S？ 有的时候这个 S 型、C 型构图和 S 型有的时候画着画着还有点像。S 型还是一样，我们这个留白要有这个大小，这个算是大的吧，这个是大、中、小。因为这个面积的话，我们虽然看的这个面积加起来可能跟这个差不多，但是它这个是留白是散的，那么它是散的，我们还是它肯定还是小的，没有像这种大块的这种留白，大块的留白还是属于大的，这种散的，我们不能说一定按照它的这个实际面积去计算啊。这个是往这边 S， 那这个我们就往另外一边 S。往这边 S， 这样的一个 S。其实这个 S 型和这个 C 型是我们最常用的构图啊，是我们画这个写意画的最常用的构图。直线构图和斜线构图，还有一个水平线构图，它属于比较高级一些的。两个留白，大小，这个是一个 S 型构图。那么 S 型构图只能指出两个例子了，因为它要么从这边，要么从那边。好，我们还有一个水平线构图。水平线构图，那它就是直接这样子一个画面画满它，中线还是一样的找出来啊，还是一个它整个画面全部画满，但是我们可以从这里留一个角出来，留一个小角出来，让这个留白也是要有这个大小。好，把这个画面全部画满。这个留白有大小。好，这个是竖着的，大家刚刚有家人说横着的怎么来？那么横着的它是一样的意思，你就把它画面横过来，然后你留的时候一样的去留就可以了。中线一样的找出中线位置。那你这个是横的哈，这个是竖的哈，你横的一样的哈，这样子去留。然后你这边可以留一个角，一样的意思。这个是一个水平线构图，水平线构图它也是比较高级的构图，一般是大作品，画大作品才会用到这种构图。还有一些这个一样的哈，水平线构图可以留很多白，留很多。有没有看到有一些画，它整个画面就一点点东西，然后全部是留白，这种画也非常好看。我们上面这一部分全部让它留白，就在下面画一点点，然后可能在上面在哪里盖一个章，这样子的构图也非常有意思。我们在这里也留一个角，一样的这个留白要有这个大小啊，这里大，这里小。好，这个是今天所讲的所有的构图类型。这个是基础知识哈，你们构图的时候可以按照这样子去套，然后你偶尔哪里跳出一些东西是完全可以的。就是构图就是讲究这个画面的一个平衡，还有一个对称，还有呼应的关系。我们要多样化，但是多样化的时候我们要追求把它统一了之后，这个画面它才会协调，才会好看。不管是以前还是到现在，这个画面的要求都是这样子的。所以说我们中国画嘛，本来就是讲究这个立意，强调的就是照进，追求这个物外求是。就是照进是怎么照进，就是我们这些位置啊，我们这些画面的位置都是要经营的啊。构图它就是在经营位置，
就是所谓的我们的画面其实是我们故意去安排的，我们的画面要故意去安排，并不是说我们就随便画，我想怎么画。画面等你到一定的境界，你是可以随意的画，你都能够画出一个很好的构图。其实真正的我们的这个画面就是要经营出来的，要安排出来。因为我们中国画它不像西方的这个油画，就是1比1的，你对着这个实物一模一样的画出来，越像越好。我们中国画它要画的这种意象的这种感觉，就是从这个精神上去充实这个画面，而不是说这个物象我就一模一样的。我们是中国画是追求这个精神层面的东西，所以不一样。而且构图这个要领一定要讲究，要领有很多就像构图中我们要懂得要取舍。假如说我们今天构这个 C 型图，我们拿一个实物，就是我们再拿一个照片，假如说我们画这个牡丹花或者画紫藤，我们找了一张照片，我们没办法在现场去写生的时候，我们拿一个照片的时候，这照片可能它不是这个 C 型它可能是满满的，所以我们要去取舍，要去取哪里舍哪里，没有取肯定就谈不上舍你不去画这个画面就谈不上这个舍。所谓的就是取舍，就是让我们的主观的，就是我们作画的人要有这个发挥我们的自己的主观的这个意识，然后根据实际你要创作的这个东西，你要创作的这个你创作的需要，去对这个物象加以选择，还有提炼。但是你如果取多了就像贪财一样的，你就取多了就贪财了，就可能就画面就太啰嗦了，也不好。就像这些，你看这些画面的留白，你可以留的很多，你可以让它很空，它一样的很美。如果你取多了，你把它画的更满，可能它这个画面就破坏了，就没有那么好看了。所以我们整个画面在画的时候，也要有这个突出的一个点，就是在构图的时候我们要突出的。我们上次讲构图，想讲那个黄金位置的时候也讲过，我们画面一定，假如说我们一个 C 型构图，我们构图构出来之后，我们要突出这个画面的哪里，我们一定要有突出的东西，还要有隐藏的东西，也要有夸张的东西，也要有比较弱的东西，要有强有弱，这样子就是一个取舍。你把哪一些东西强出来，有一些东西你要弱下去，这样子它整体它才会得体，才会好看，整个画面它才会协调。所以说来说去，取舍它就是经营位置，所以我们的中国画就是要经营位置。到后面其实这个构图的要领，还有这个不光是有取舍有取舍，还要有这个虚实，有这个宾主，哪个是宾，哪个是主。那我们主要的位置，假如说我们这里画一朵很好看的花，那它是主；我们还有一个小花苞，那它是宾。那有一个主宾，还有一个藏漏。那有一些花我们可以画得很鲜呀让大家一眼看到这个花。那我们背后可能还会藏一些花在后面，这个构图里面要有这个藏漏，还要有呼应。有呼应是什么意思？我们之前一直画的那个构图，一朵花在这里，然后这里一个小花苞跟它两相望，这个就是呼应，知道吗？我们虽然说画这个构图，不是说我们一定要画到这里来，其他不准超出来。那我们这里可以超出一个小花苞来。那这个花，假如说你这里画一朵花，那你这里两个这样子相望，它是不是就有一个呼应？我们要讲究画面的，要讲这个呼应，还有一个轻重远近层次。还有一个什么黑白是什么意思呢？黑白就是这个画面里面我们讲的这个叶子，假如说我们在画这个叶子的时候，不是有浓的有淡的吗？有深的吗？那这个很深的它就是一个黑色的，那我们可以把它定义成黑。那白就是我们的留白留白就是白。
我们要讲究这个黑白和黑白的这个也要很讲究。还有这个虚实，我们一直在讲的这个虚实，我们有一些地方要画一朵花里面有虚实，然后整个画面也是要有虚实。还有大小空间，我们刚刚在构图的时候都讲了这个大小空间，我们留的大空间、小空啊、大空啊，我们不要一样的。假如说我们在哪里留2个空，不要留的2个空一样的。如果2个空是一样的，我们要把它灭一下，把一个空可以缩小一点，或者是灭掉什么的。然后一个疏密，我们一直在讲哈，这个疏密关系就是这个花，还有这个叶子之间的这个疏密关系。还有这个边角呀，留的这些边角啊，这些都是我们构图中要注意的。